要不要坐了？啊，该下来了。你要不要坐？从那边下去。我敢坐。可以的。下去了啦。你跟赵云讲。看这个呢。听不听？听不听？不要丢石头。你也不要丢石头。听不听？没有超越，没有超越。下面我帮你遮一下镜。我是一闪星。用手投下那些投，还不快点射？我数十秒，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。哎，不错哦，蛮远的哦。来，我们拍拍张先生那个可爱的那个卡通图案旁边。不要，那就算了，美女来了。人家劳保，劳什么保？